注意看，国王咳嗽的时候就一定要停止动作，不然就会被他抓到。国王转过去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刺杀他了。上面红色的进度条表示我们的准备时间。哈哈，国王被我干掉了，现在我只需要穿上国王的衣服，我就是新的国王了。做了国王以后，当然要小心，别被这些老六刺杀了。他以为我没有发现他，我只是在等一个抓住他的机会。卫兵，快把他扔进地牢里！第二组刺客竟然是3个农夫，中间这个胖子已经举起了镰刀。卫兵，你也到地牢里去待着吧。还剩下2个农夫，他们举起了叉子，就是现在。你们也去地牢里待着吧。我去，我竟然被头上的吊灯干掉了。我的侍卫捡起了王冠，原来他要冒充我继续当国王。我操！我又转生成了一个刺客，我要拿回属于我的王冠。没想到他还很警觉，再来一次，这一次一定要成功。哈哈，我又做回了国王。这下我要加倍的小心，这个仆人为什么鬼鬼祟祟的跟着我？原来他想用指甲刺杀我，抓到你了，罚你去地牢里待100年。耶，这个刺客竟然是个女人，可是她手里也没有武器呀，让我看看她到底想干什么。这什么情况？原来她想做我的王后，好吧，反正我也没有王后。可是谁能想到国王每天在家里陪着王后织毛衣？